嗨，大家好，我是木凡。每个父母呢都希望自己的孩子是健健康康的，但是啊，台湾的过敏儿其实为数不少哦。只要看见孩子又是起疹子，又是气喘吁吁的样子，总是让爸妈相当的心疼。那到底要怎么减缓家中过敏儿的过敏症状呢？今天节目当中就帮大家邀请到台北医院儿童过敏气喘免疫科的王怡仁主任来跟大家宣导一下家中有过敏儿到底该怎么办。欢迎王主任。大家好，我是卫福部台北医院儿童过敏免疫科王怡仁主任。今天很高兴来上节目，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照顾过敏儿。过敏气喘现在会造成家长很大的困扰，常常不是咳嗽咳了很久不会好，不然就是又痒又抓，然后让家长整个晚上都不能睡觉。那今天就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如何照顾这边恼人的小朋友。好，那主任，我想先请教一下，我们要怎么去判断家中到底有没有过敏儿啊？过敏儿是大家很大的困扰哈，所以只要你常常看到，小朋友怎么咳嗽咳了很久，去诊所看了好多次都不会好，那或者说，怎么这边抓那边也痒，那边也痒哈，那皮肤到处搔抓，那个时候你就要小心，或是早上起床的时候会有打喷嚏、流鼻水、鼻塞、鼻子痒、揉鼻子、揉眼睛，那这个就是过敏儿的症状。这些都是过敏的症状。那我想问一下，因为台湾也有不少是气喘儿，气喘也是过敏症状其中一种嘛。刚医生有提到，就是常常咳嗽什么之类的。那怎么样判断家中这个小孩子他其实就是一个气喘儿呢？气喘的话，就是一般我们都会把它当成是感冒哈。可是假如你的感冒拖了很久，超过3个礼拜以上还不会好，或者看了诊所看了很多次还是都不会好，那甚至有夜咳，那或是说有听到喘鸣的症状，那大概1年以上有超过3次的话呢，或是说在运动之后就是会有喘的状况，那这时候就要特别小心，或是说呢你有吸入什么特别的在家里面吸到灰尘或者什么，而且开始喘起来的时候，也要小心是不是有过敏气喘的问题。那像是我们这边有个气喘的诊断指标，可以请医生跟我们解释一下说，这一些指标它主要是想要就是表达，就是我们比如在生活当中到底是什么样的，套用在生活当中是什么样的状况，我们觉得孩子可能就是气喘喽。大部分是累积超过3次以上的喘鸣的发作，或是夜间或清晨上有咳嗽，或是运动后有咳嗽或喘鸣的发作，同时有伴随有很明显的家族过敏史。那这个第6点就是2年之内吗？还是这前面那个数字什么意思啊？小于2岁的1年有3次以上的喘鸣发作，然后大于2岁有累积超过3次以上的喘鸣发作。接下来这边还有其他的这个诊断的指标，对，要配合其他的抽血，或者说对气喘的反应，药物是不是反应良好来判定，然后还有肺功能的检测，还有过敏皮肤的测试。那就是我们在这个气喘我们通常都是还是会尽量先以控制为主嘛，因为就是还是先控制一下它的症状。那可是呢，我们这个控制有一些控制的这个程度，那有一些算是你控制得很好，有一些看是你只有部分控制，那有一些看起来就是没有控制。那我们要去怎么样去判断，就是说它这个控制的程度到底是怎样？我们一般的话会让病人填写一个问卷，叫做气喘控制问卷的测试。是，好，那这个会看一个分数，就是大于20分以上代表控制好，那小于20分代表控制不好。那另外的话呢，我们也会有一些症状，像日间的症状或日常的活动是不是有受到限制，还有夜间是不是会醒过来，需不需要用缓解的药物，好，一些肺功能，然后跟是不是有恶化，好，然后来分成就是譬如说咳得比较厉害，然后或肺功能小于80%的预测值，那这样子的话来讲说它是没有受到控制。好，所以这个表上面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我们用这种日间症状或肺功能，或者是夜间醒来的症状来去判断，就是说，你控制的到底好或不好。那当然啦，用控制的话，大部分都还是用药物控制居多嘛，对不对？对。那我们在气喘的症状来说，有哪些药物是可以做选择？它有哪一些分类吗？气喘药物可以分为是急性用药，一个是缓解的用药。那急性期我们通常是用支气管扩张剂，像这种蓝色的最常见的这一种。那到医院来的话，那可能因为假如说用蓝色的在家里面吸，那吸过超过3次以上还没有缓解的话，就需要到医院
送到医院的急诊，然后来吸这种像塑胶这种要用喷雾式的吸支气管扩张剂。那就是它的一个作用，它跟就是日常用药作用应该有就不同嘛，不然它就不会用急性啊。所以它是可以舒缓我们什么样的症状？对，它会紧急的让你的支气管扩张，所以会让气喘、哮鸣声跟喘，还有氧气饱和浓度受到很快的改善。所以它是可以马上改善这个症状的。可是它不建议就是常常用。我们常常用有每一天保养用药，对，像邓丽君就是因为在家里面一直用那个蓝色的药，那她感觉说是已经受到缓解了，可是到最后就是因为这样，然后就死在家里。对，所以其实这种药是不能常用的。对，我们这个是急性的。对，那因为它可能已经用习惯了，然后就会产生耐受性，而造成没有效果不好，就是抗药性有产生出来了这样子。那接下来我们要谈的就是那个是急性，我们接下来是日常保养用，所以平常要做好保养的工作。那这种药的话，又跟它有什么不一样呢？好，那这个的话，除了支气管扩张剂之外，又加上了那个吸入性的类固醇的成分在里面。那保养用药的话呢，就是像这种紫色的叫史菲泰，还有下面像这个地舒满哈，它这个主要是里面是含有那个吸入性的类固醇。那一般的家长都会非常的害怕说类固醇有副作用，对，好，那可是事实上像这个吸入型的类固醇的话，它的你可能吸了1年，那可能只是可能你等于是在急性期的时候，你送到医院吃了1颗的类固醇的剂量而已。那所以剂量很低。然后另外的话呢，它的副作用可能只是口腔念珠菌的感染。好，那事实上非常长期的使用才会造成像身高方面的影响。多长啊？目前没有很明确的那个报告，不过可能要用很久，因为你的那个剂量事实上是很少的。对，那个口腔念珠菌的感染，你只要是吸完药之后漱口就可以，就可以缓解的。对，那所以副作用事实上是家长不用那么担心，副作用不是那么大，所以不用那么担心。那我们这边还有一个是用吞的。那一个的话是叫心流哈，这个是事实上是很好吃，像糖果一样。那在比较小的小朋友，小于5岁的小朋友都很接受度很高。对，有时候甚至有一个小朋友一次送来急诊室说，他吃了1盒的心流，当糖果吃完了，掉了。不过后来也还好，他也没有什么事情。但是呢，这个当然也不建议说长期的吃啊哈。你假如说吃到2年以上的话，有时候会有一些精神行为的异常。但是平常在医师的调节下，就是经过这样子医师的指示之下使用的话是还好，对，那接受度很高。平日保养跟就是我们急性啊，它其实就是它的差异是差在哪里？我说它的药性。平日保养跟急性的药性，就是平日保养的话会多一个那个类固醇，然后它会让那个我们的支气管的话会有抗发炎的效果，好让它比较保养，然后缓解它的那个持续发炎的症状。那急性期的用药只是让支气管扩张而已。所以它其实2个作用是有很大的差异。对，一个是让它马上扩张，症状得到缓解。另外一个的话是抑制发炎长期保养，让它不要继续恶化，因为气喘就是长期发炎的反应，让它气管收缩。对，所以它就是发炎肿胀，发炎这样子。对，发炎肿胀让气管收缩。对。那如果我们长期保养，我们好好的做好保养之后，气喘有办法根治吗？在比较小的小朋友的话，只要你早期保养，然后根据医师的这样的治疗，然后预防一些过敏源的话，然后事实上那个小朋友痊愈率非常的高，可以到90%到100%都可能。但是假如说你越晚治疗，而且你没有听医生的话，好，然后没有配合使用药的话，常常发作，然后常常住院。然后常常处于一种未控制状态。对，然后另外的话呢，可能家里面有过敏史或什么这种的话，或者说家里面有人吸烟，那这样子可能会恶化，而且可能超过到青春期就有可能。对。那如果我常常就是控制得很好，那就是我觉得我已经没有症状，我就可以自行停止用药吗？可能还是要医师评估。那医师会根据这个你的症状还有严重度、控制的程度，然后来看你是属于要升阶还是降阶的治疗。那一般是3个月到6个月左右，医生会帮你做一个评估。所以不建议自行停药。对。好，那气喘呢是我们这过敏儿很明确的一个症状之一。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症状就是皮肤炎。对。那
皮肤炎的话，它有分脂漏性皮肤炎，然后有分异位性皮肤炎。那这两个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呢？那异位性皮肤炎的话呢，通常是发在两个月到以上的小朋友哈，那会反复的就是它会反复搔抓，会有痒的状况。好，那脂漏性皮肤炎的话，主要是因为那个油脂分泌过多，好，那可能大概出生之后就可能会发生，那大概2个到6个月大之后就逐渐消失掉。那造成的原因的话，异位性皮肤炎是因为通常这个过敏源所造成，那脂漏性皮肤炎的话，可能是因为油脂的分泌比较多，或者是说那个毛孔阻塞哈，那有些会有伴随那个霉菌的感染。好，那通常那个脂漏性皮肤炎的话，会是在眉毛或是头皮上面哈。那个异位性皮肤炎的话，通常是在脸部或是关节处，或是那个就是会在脖子上面或耳朵会有刮耳朵的状况。好，那治疗的方面的话，那个异位性皮肤炎主要是远离过敏源，然后跟保湿。好，还有可以擦一些类固醇的药膏。那脂漏性皮肤炎的话呢，主要是用那个清水洗头，或是擦一些类固醇药膏，很快就会好。如果我一直抓就抓不好，可能会有什么状况吗？那异位性皮肤炎通常是非常痒的哈，那就是会越抓越痒，越痒越抓，好，然后永远抓不会好。那而且有时候抓的时候哈，就是因为皮肤会产生伤口，那细菌会跑进去，那所以就会造成流汤流脓，那所以变成然后越流汤流脓之后就越痒啊，越痒又越想去抓，所以就变成恶性循环，对，痒搔抓循环，越抓越痒，越痒越抓，永远不会好。但是大家也不要那么沮丧了哈。那我们要打破这个痒搔抓循环的话呢，最主要就是要让那个第一个先不要去抓嘛，那所以要先把指甲剪短。对，那至少比较不会破皮，对，不会破皮。然后要抓的时候，小朋友想要抓的时候呢，去用那个第一个是冰敷，还可以冰敷，对，然后另外就比较不会去抓啊。另外的话呢，可以去有流汗的话，赶快把流汗擦干，是好，然后再来的话，可以那个就是像晚上的时候可以用那个绷带，我们会用湿敷包扎法，好，就是先擦完药，然后再擦乳液，然后之后再用那个湿敷，就是用纱布先弄一层湿敷，是，然后之后再用一盆绷带绷起来，那小朋友就抓不到了。那这样对于小朋友的干燥或是小朋友的那个痒都会有很好的帮忙。大概3天到5天左右的湿敷包扎法，效果非常的好。那可是如果你包扎他这边，可是他们又痒别块，他又开始。有时候会包起来像木乃伊一样，那你整个包，对，那假如不知道怎么包的话，可以过来找我，医生可以教你怎么包，小朋友抓不到这样。我最重要还是先把他的指甲先剪一剪，这样。对，免得很容易破。对，所以你有看过，就是有门诊到你那边是真的已经很严重，有很多来都是这样子，而且拖了很久，都来诊所看完没有效才过来。对，为什么会拖到那么后面啊？因为他们觉得皮肤没什么关系啊。可是他不怕留疤。不会啊，反正皮肤没什么关系，而且就发现小孩子就是抓一抓之后就会好，不会有什么问题。对，他们都是。可是那个如果拖到最后，如果真的就是一直没有好，那可能会引发什么其他的病症？有些会变成伴随细菌感染或疱疹感染，那些有甚至会致命性，那个要住院。对，然后可能要打消炎药或抗生素。那通常到比较大一点的小朋友，他们开始觉得皮肤是很重要的，那时候小朋友自己就会过来了。好，那如果说我们现在谈完这个异位性皮肤炎，谈了脂漏性皮肤炎，那可是还有一个大家很常见的，也很常听到的，就是荨麻疹。荨麻疹是什么东西啊？跟上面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荨麻疹的话不太一样，就是说，它会痒嘛，第二个就是它会凸起来。前面的像水泡那样吗？没有到水泡，就像蚊子叮这样子。大片大面积。对。那它的好发症状是跟前面两个是不一样。有些是因为食物过敏造成，有些是碰到冷热，有一些是因为那个像过敏免疫的疾病，然后或者是内分泌造成。所以当荨麻疹通常是食物，像你吃了有壳的海鲜、虾子啊或螃蟹比较容易造成。过敏源。对。它的病症是跟其他是不太一样的，对，是很容易判断的。有些也不太容易判断。假如说荨麻疹拖了太久的话，还要小心有没有像内分泌甲状腺的问题，或是那个自体免疫方面的问题。那医生，我们刚刚谈的，不管是气喘啊，或者是我们刚刚谈的异位性皮肤炎啊、脂漏性皮肤炎，它其实都是一个过敏的症状，对不对？那其实呢，我们过敏啊，它是跟年纪是有关系的。什么年纪好发什么样的症状，它其实是有一个常见的比例，对不对？
对，然后像食物过敏的话，通常在开始吃食物之后就可能会有。那大概它的高峰期大概是6个月到1岁。那异位性皮肤炎的话，这个高峰期大概是2岁。然后再来的话就是那个气喘大概10岁左右，然后那个再来就过敏性鼻炎，这个叫过敏进行曲，就是食物过敏、异位性皮肤炎，然后气喘，再过敏性鼻炎。对。鼻炎好像都是成人会比较容易发作，小孩子就比较少。小孩子都是皮肤小孩子也有鼻子过敏很多，也很多，所以他可能有从小就开始过敏，一直到长大，因为都没有控制好。对，鼻子过敏盛行率更高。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高盛行的一个症状。对，所以医生你的门诊也有非常多过敏性鼻炎的患者。有。就比那个皮肤啊或气喘更多，对，盛行率更高。然后从小要一直看到大40-50%，对。要占1半，对。所以这个东西能好吗？这个东西你说鼻子过敏会不会好？对啊。那要做好环境的控制，然后还要配合喷药或洗药，吃了药。其实呢，我们日常生活中还有一些其实很容易致命的一些，就是算是过敏源，对不对？对。像过敏源可以分为几种，然后有一种是叫空气过敏源，然后还有食物的过敏源，然后还有接触的过敏源。好，那空气的过敏源就像尘螨、猫毛、狗毛，还有霉菌。好，然后还有像那个烟啊，或者 PM2.5。好，那个食物的过敏源的话，就像有壳的海鲜或蛋啊，好，或是花生。好，那接触的过敏源的话，就像金属之类的，好，或是化妆品。冷热空气这样都容易。或者是像之前那个塑化剂，也是接触性的过敏源。对，这些都是我们日常生活中非常常见的过敏源。那我因为每个人对过敏的东西都不一样，对不对？所以医生，你刚刚其实有提到，就是说有些人是会去做一个过敏源的检测。对，那我们要怎么去做这个过敏源检测？过敏源检测可以分为几种哈，一种是抽血。好，那个另外一个的话，假如说小朋友比较小然后又怕痛的话，可以做皮肤过敏源的检测。那这个大概15分钟，然后会把过敏源，然后借由一个那个八爪，然后放到皮肤上去，那很快15分钟就会有结果。可是它是可以全面性的去检测吗？还是其实就是常见的类别而已？就是大部分是常见的类别。如果你真的还是找不到的话，你就要再做更进一步。对，再做更进一步的检查。那如果说就是如果我找到了好了，我有那种就是减敏的治疗可以做吗？我们要先看减敏治疗有一定的那个范围，然后就是特定的病患。那假如说你有抽血，那或者是说你真的查出来是对特别的某一种过敏源，然后有过敏，比如像尘螨好了，然后你经过由药物的控制，还有环境的控制，然后可是你的结果就是还是不好，还是一直有那个气喘或者症状发生的话，那这时候或者有鼻子过敏症状发生，那这时候我们才会考虑去做减敏治疗。那减敏治疗的话，因为会打像那个尘螨的过敏源进去体内，好，经由皮下注射进去体内。那一般的话会大概剂量会慢慢增加，大概一般的疗程大概要到3年。好，但是减敏治疗有它的风险就是有时候会有，当你打下去的时候，有时候会再诱发气喘发作，那或者是说有可能会造成过敏性的休克，那所以对，所以有时候会在医院会再停留一段时间，30分钟左右才能离开。就是怕你可能副作用要造成生命危险。对，所以都要在譬如气喘或鼻子过敏，我们都会选在它疾病比较稳定的时候来进行，比较缓解一点的状况。对，急性的气喘不能够做减敏治疗。对，因为爸爸妈妈通常都会很担心自己的新生儿，就是如果真的是过敏儿的话，那我是不是比如说市面上有一些免敏奶粉可以给他喝？那这个效果真的好吗？免敏奶粉的话，你要看是小朋友只要还没发生过敏，你只是为了预防过敏的话，你要吃那个部分水解蛋白配方。好，那假如说是已经发生了过敏，而且异位性皮肤炎，譬如异位性皮肤炎很厉害的话，那你要吃的是完全水解配方。还有分？对，那部分水解是为了预防的，那完全水解是为了有点像辅助治疗的方式。对，那个是不是有效呢？大部分是那个。据那个文献的报告是有一定的有一定的效果，对，好，尤其是对，譬如说喝完牛奶就马上会肠绞痛或是拉肚子的孩子来说，还有一些是有用的，对。那像也有一些妈妈，她可能为了保健，或者是为了小孩子的身体好，她就给他吃一些益生菌。那这个益生菌也是有效的吗？
哦，益生菌哦，这个可以讲可以讲一堂课。对，我做了很多益生菌相关的研究哈。那益生菌的话，你要看有不同的菌种，然后还有它是活菌还是死菌，然后还有它的菌落量，会因为不同的菌落的菌，然后而且会有不同的治疗不同的过敏病哦，对，菌种针对不同的过敏源这样子。那你这个的话，只能够说益生菌的话，只能够说是一种辅助的治疗的方式。那一般要做完临床试验的话，你会比较确认说，哎，这个真的是有效哦。对。那我想问一下，就是如果在日常生活当中啊，我们需要做哪些行为，或者是远离什么，才能够尽量避免我们这个小朋友他的，比如说就是气喘啊，或者是皮肤炎啊这个症状的这个发生？那个过敏病很多了哈，那我们而且盛行率越来越多，那我们要怎么样预防这个，或是避免再度发生哈？那最主要是要当然第一个是配合医生的治疗，然后除了饮食的控制之外哈，那也要环境也要做好控制。那早睡早起，多运动，那这样子的话，我相信那个小朋友都可以慢慢快乐的长大。好，那我们刚刚讲的就是气喘嘛，然后还有皮肤炎，甚至还有鼻炎。那我们其实在这个气喘照护会已经有一个 APP， 它里面是有各种功能是可以推荐给就是有气喘病童的家长的，对不对？对，就是我们现在有研发一个那个过敏气喘的 APP，那里面的话呢有那个用药的提醒，那还有空气污染的警示，好，然后还有那个就是肺功能的检测，可以对手机吹气，然后看肺功能，对，然后另外的话呢，它还有一些卫教的影片，然后跟那个卫教的软体跟游戏在里面，然后小朋友那个也有一些互动的平台，家长互动的平台，对，它最主要是想要提供给就是家长跟孩子什么样子的一个帮助啊？就是在第一个的话，就是做好自我健康管理，可以减少，让他们第一次就是当可能刚发生有这样的疾病的时候，过敏病的时候，家长可能会手足无措，对，那可以在上面会提供一些初步方面的一些卫教，然后或者是一些尝试，那也可以请教其他的同样有问题的家长或者说小朋友他们的经验分享。一个病友会的概念。对。当然，除了这 APP 之外，我们还真的是有一个这个气喘肥胖病友会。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病友会啊？没有，就是因为实在是病人太多了，然后每次来的话，我都还要解释或卫教很久哈。那目前以后我们会发展一个机器人在旁边帮我做卫教，然后之后呢，对，然后因为病人真的太多了，所以我也培养一些小朋友的小卫教团体，然后那个大哥哥大姐姐肥胖的小朋友，他会对说自身减肥的经验，然后分享给这些其他的小朋友听。然后一定要肥胖吗？不用啊，气喘过敏的也是，就是所以我们会形成这样子的病友会，然后家长互相分享，还有那个大哥哥大姐姐带小朋友这样子。那气喘儿家长其实不寂寞，加入 APP 跟病友会，和其他的病童爸妈互相交流，除了呢能够互相鼓励打气之外，团结力量大，相信呢也能够找到更多减缓自家气喘儿症状的方法哦。感谢你的收看，我是木凡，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